我想听一下，就是这个萧云选一个 range 音域不是那么宽的歌，减少你的高音的部分，咱们来一个走心的作品，我听听看长什么样子。我怕我有哭腔哎。这就是个练习，你只要把哭腔修掉，机会就大声，好吧？好，那我需要一个钢琴。哇哦。这首歌是我特别喜欢的一个电影《少年的你》的主题曲，这里面的主人公的经历跟我的经历有点相似。我当时从县城到北京去上学的时候，也会有受到过排挤，然后现在也有很多人都不喜欢我。这个电影给我很大的触动和力量，所以我想把这首歌唱给所有人听，不管是喜欢我的还是不喜欢我的。说我喜欢，是不是太过草率？没能明白，只是分享心中期待，可别大声说出来。没有一瞬间，怕只一瞬就到我的世界里。技巧盖过了感染力，是惯性太强大。谢谢，谢谢小云。对，所以你选的刚刚那首歌其实还是有点吃亏，因为你的技巧不小心就会流露了非常的强大，藏都藏不住啊。你要再试一次吗？可以吗？你找一首简单一点的，真的，这个 range 在一个八度之内的，不要有技巧，不要技巧的。隐形的翅膀，你唱几句。我会。隐形的翅膀很难的，那个也会不小心很炫技的。每一次都在徘徊孤单中坚强，每一次就算很受伤也不算泪光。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，带我飞过绝望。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开花。哎呀，忘词了。特别好，特别好，好感动。哪里会有梦就飞多远吧。开头非常好，最后一句技巧又回来了。哎呀，可前面的时候我真的觉得很动容，可能跟你最近的一些你的遭遇有关系，所以你就有那个你由心里面发出来那种，有没有说伤痛后的坚强，那个东西就特别对，当你完全忘掉了技巧的时候。